实我妈妈就是服装设计师，从小开始接触美的行业，在国中生来课的时候都会被问到说你想要做什么，那时候就还蛮坚定的觉得说我就是要做这一件事，蛮有兴趣做商品设计跟婚礼设计这一方面，可能我有一点点小小的洁癖，所以我还蛮喜欢把东西摆得漂漂亮亮的，算是还蛮细心，然后也蛮活泼，因为我还蛮容易注意到一些小细节，但是我也不会让客人觉得拘谨，所以在这一点的话，我觉得这算是我的人格特质。最深刻的是这一次在资生堂大赛的作品，因为这是我从业以来第一次参加的发型大赛，也很开心可以得到这个肯定，但是我觉得比赛过程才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它可以让我跟一些设计师互相学习成长。有一句话是这样讲的，设计来自于灵感，灵感来自于生活，所以我的灵感几乎都是来自于我的生活的部分。我有一个观察很久很喜欢的一个街头艺术家叫做 Ted Pim， 是从黑暗中那些被遗弃的建筑做灵感，画作中是充满了生命力，希望我的创作中是充满着一些生命的意义在里面。我觉得全球化浪潮影响设计师最大的就是模仿，因为现在的顾客都会拿着照片说我想要这样的发型，但是他并不知道说这样的发型到底适不适合他的脸型，这会有一定的影响到设计师的专业判断的部分。是我的启蒙老师郭文老师，以前有在做秀的时候他就会带着我一起实习，所以我觉得在这一块的话他影响我还蛮深的。对我来说，美是没有绝对的，因为我觉得在原始自然的生活下，什么东西都会是美丽的。